可爱吧，但是嘴胖臭，粑粑也臭，简直是生化武器。就是个臭臭小猫。生气，你拉屎香喷喷。粑粑臭就算了，软便的时候还老往床上蹭，说你是不是故意的？塔哥现在已经很少软便啦。小猫口臭软便，归因还是肠胃不好。以前益生元、益生菌没少吃，但都是治标不治本，停了又开始臭了。想缓解，还是得从根本出发。现在蛋挞吃的 buff 猫粮是和南农一起研究的专业配方，从6种天然养胃食材中提取活性成分，帮助猫咪强韧肚肚。肠胃强韧了就不软便了。塔哥吃了1个月，现在软便已经少很多了，嘴也没那么臭了。好像是没有那么臭了，那以后可以经常亲了。我还是臭着吧。